嘛是啊，老朋友啊，是带来好听的歌曲。来，带这首好听的第一歌曲，基地的日落，来，掌声欢迎，谢谢。感谢，谢谢。谢谢帅哥美女。大伯好，美丽的家族，五哥家族，大家晚安。辛苦你们了，谢谢，感恩。家族们晚安。阿信帅哥，谢谢你。你嘞，一点点都红。暖的情景，想起咱那段过去，一阵阵波浪寒暝，阮身边，一阵海天看，着日落心也醉，红梅真心对你。相信你，难忘一点点路转眼已消失，细细的甜蜜全部随海风飘去。大家晚安，谢谢，谢谢。
他现在的发型是现在目前最流行的，真的越来越少年了。哎，今天用这个头发做笑脸呢。对啊，而且他每一次来舞台都好用心哦。真的真的。除了你看他头发的变化，再来就是他衣服的变化。其实他衣服的变化其实都还蛮那个的。三十八岁而已。对啊，看得出来啊。你今麦三十八岁，三十八，三十八你出啊，三十八岁。三十八岁啦。无啦，三十八你出了收老去啊。嘿啦嘿啦。可是哎，三十八很老啊。一个刚才无个讲一九三八。哎，真的还是三十八吗？啊，差不多。哥讲唔对，三十八岁。可是我说真的，你看不出来，真的真的很年轻。而且吼，天来大哥吼，你是不是有在减肥？无那愈来愈瘦。咁样吗？我有啦，有稍微稍微。他一来的时候叫伊大头鸡啦。对啊。以前哦，那这个陈老师搞坏，陈老师哎，陈老师啊，越来愈大。你讲喜欢擦耳朵、口中咧讲迄个彭旭儿的，彭旭儿对吧？哎，赶紧把陈老师我都唔知呀。哎，可是我天来那个超。够注意的啦，其实我说我觉得在这个舞台上认识越久才能发现说大家常处在哪，真的真的，哎呀，对，但是我觉得这样很开心，谢谢。你今天来家唱歌就欢喜的对不？哎，我大嫂刚刚陪你来唱歌，哎呀，公姐 ，I love you， 阿信帅哥，阿信帅哥，所以你爱阿信帅哥好比要谢谢他，阿信好一看看阿信帅哥，那阿你讲啦，真的吗？阿你哦，是哦，你看老婆，阿不过你不讲，无当去笑啦。不是，伊嘛是要讲阿信，我比较爱你。真的啊，因为阿信比较厉害，你都报一句。也是爱他，阿不过大嫂，我跟你讲，我爱你。好，那我们有机会再来唱歌，好不好？谢谢天来大哥，非常感谢，感谢。